只需要一天天的供货，男人就能用他那三寸不烂之舌让女人放下戒备。不是因为他相貌帅气，而是因为他是一个演艺公司的经纪人。每一个被他成功说服的女人，都能在附近的酒吧找到一份做演员的工作。这是一部有小松超美主演的黑道电影，充分揭露了日本黑道的丑恶与不堪。关注孤寡，跟上节奏，咱们正片开始。男人名叫大郎，每天都会在街头瞎逛。由于职业特殊，因此和陌生人搭讪便是他的一项必备技能。特长在街边走。 肯定有因果套，比如这个小美就是一个软硬不吃的高冷女神，无论大郎如何垂直做演员的福利，小美都保持着必要的警惕和理智，这让大郎不但没有找安成功，反而遇到了敌对社团的两个混混。混混抓到大郎就要掏黄高利贷，大郎却佯装身体不适趁机反杀，这点小插曲对于向大郎这种混混早已司空见惯，于是当晚大郎又孤身跟着一位姑娘走进了暗巷，仅仅凭着一股酒劲，大郎就展示了什么叫做效力。可还没走几步，两人就又遇到了白天拒绝大郎的小美。 巧的是，小美和如花刚好认识，小美微微一笑，没有揭穿大郎的工作。而大郎在小美走后心生好奇，想从如花口中套出小美的更多资料。如花以为大郎想临时换掉，因此守口如瓶。大郎心有不甘，直接扭头就走，剩下如花一人在黑夜中含苞待放。第二天，大郎直接来到小美家楼下守株待兔。 开门见山的想让小美做自己女朋友，谁知小美声称自己已经有了男朋友。大郎无奈之下，只好跟着小美去了酒吧。可这所高级酒吧需要会员卡，大郎一番装 X 失败之后被服务员堵在了门口，于是大郎故技重施，想用壁咚直接刷卡。男人在街头搭讪招募演员，直接跟着女人去了酒吧，谁知被一位手捧玫瑰的西门捷足先登，二话没说就俘获了小美，两人的关系不言而喻。谁知大郎纯粹是块狗皮膏药。 竟后援无耻的坐到了小美的身边，还冒充极乐社团的大佬，声称要把小美打造成极乐社团的财柱子。西门一听大郎来头不小，顿时变得有些不知所措。直到大郎走后，才如释重负。可大郎并没有死心，在门口蹲守小美时，也不忘见缝插针。直到小美下楼之后，大郎才打算原形毕露。可小美并不为高薪所动，这让大郎感到十分恼火。 极乐社团的老大骆驼最近正为业绩发愁，看着团里的演员频繁被人挖墙脚，气得骆驼直骂手下是废物。雷胖子见势不妙，立即立下军令状，声称三天之内必将招募30位新进演员，否则就低头谢罪。大郎招安小美失败后，来到公园散心，巧遇一只花蝴蝶也正好散心，于是两人一拍即合。 去酒店做起了旋转木马，临走时还找花蝴蝶要了20000元的加油费。谎称日后会推荐花蝴蝶做女主，可这样的屡次得手，并没有让大郎兴奋，因为他还是想挑战一下桀骜不驯的小美。于是他再次来到酒吧，一进门就撞见了小美的男朋友西门。西门此时正在面试一位短发妹，这让大郎顿时感觉自己遇到了同行，于是一路悄悄尾随，终于证实了自己的想法。只见西门把短发妹介绍给了雷胖子后，当场就有个老头前来试戏。大郎见状，赶紧威胁西门，说要把这个秘密告诉 小美。可这波操作直接惊动了雷胖子的手下，一言不合就要教训大郎。虽然大郎身手敏捷，但还是败给了雷胖子的一身脂肪。大郎战败之后，只好回家养伤。谁知这时西门却主动找上了门，刚一进门就要给大郎拜年。这个女人因为颜值太高，从而惨遭雷胖子绑架。虽然她的男友西门就在身边，但依然无法阻止雷胖子的恶行。 只因西门也是极乐社团的小弟，所以不得不屈服于雷胖子的淫威之下。虽然西门曾经也尝试过誓死一搏，奈何自己天生胆小懦弱，不但没有让雷胖子善罢甘休，反而是加快了捉拿他女朋友的速度。西门无奈之下找到了大郎，只因这个大郎多少会点三角猫功夫，大郎毕竟是个江湖中人，路见不平果断选择了拔刀相助。可雷胖子这边此时已经安排了一位梅老板前来面试，梅老板见到小美后很是满意，当即就伸出了两根手指，一表诚意。大郎眼见西门是个怂货， 于是便打算做一次孤胆英雄。他先是跟踪了梅老板的秘书，在送旋转木马的时候，趁机套出了小美的藏匿地点，然后他又将地点发给了骆驼，声称雷胖子有空不共享启动涡轮反。骆驼一看，果然中计，当场就要去折断雷胖子的翅膀。谁知雷胖子也不甘示弱，打算直接谋朝篡位。大郎眼看时机已到，直接点燃了恶战的导火索。 双方交战一触即发，大郎让西门上楼去救小美，自己在楼下拖延双方时间。谁知西门使得太菜，不但没有救出小美，反倒是被梅老板擒拿。幸亏大郎急中生智，才成功的让西门和小美脱身。谁知雷胖子突然亲自赶到，一上来就要跟大郎单挑，大郎虽然不是雷胖子的对手，但还是选择了浴池奋战。谁知西门这个废物不但不敢帮忙，反而在一旁龇牙咧嘴。幸亏大郎有神明庇护，才成功偷袭了雷胖子，三人成功逃脱，雷胖子也被骆驼成功擒获。 小美虽然成功获救，但她并不打算原谅西门，因为她看到了西门懦弱的一面，只也想单独报答一下大郎。不过大郎虽然阅人无数，但对江湖规矩还是有些敬畏之心，秉着先来后到的原则，小美最后还是和西门拥抱在了一起。不得不说，日本的江湖的确险恶，稍有不慎就要误入歧途。希望各位男孩子一定要像大郎一样敢做敢当，不要像西门那样只敢做缩头乌龟。